这个像度假村一样的地方呢，是我们自设自装的家，住着我们一家4口，有点好玩，又带着一点稀奇古怪。这里冬天有温泉，夏天有泳池，还有汪汪队同款的消防杆，这个可是下楼的最快方式，他们从房间里一下就可以滑到后院里边。然后厨房这里还给他们开了一个小窗。还有瓦点名耀的水滑梯，这个滑梯有水流，可以控制速度和降温，所以夏天也不会烫的。这是我们家的后院，种了一些花花草草，还有柠檬。目前的邻居只有小鸟和松鼠，所以他们在后院尽情的打闹，也不怕影响到别人。傍晚的客厅经常能看到各种颜色的晚霞。最近不冷不热的天气，泡着温泉看电影再舒服不过了。温泉池不放水也可以当座位，主卧也自己砌了一个浴缸。度假感怎么能少得了沙发床呢？刚好可以用装修剩下的木方，手搓了一个。阁楼呢，给小朋友打造了一个秘密基地，也是做了他们喜欢的秋千跟吊网。每天放学回家，第一件事就上去撸猫。女儿房间虽然温馨漂亮，但也是清洁重灾区。小花经常在房间撸狗撸猫的，难免会留下大量看不见的毛发碎屑。担心万一吸入对身体不好，最近新买了有望扫地僧吸尘器，绿光一照呢，这种毛发就看得特别的清楚。银蝉毛吸力还特别大，很轻松就打扫得干干净净的了。完之后推回基站，就会自动收集集成清洁，一抽一拉轻松处理。也可以经常用除螨刷吸一吸。最后呢，带大家逛逛我们家的阅读区。我们是用红砖条代替了全屋定制的书架，做了一个独一无二的纯手工的书架。是你喜欢的样子吗？后续还有很多新的设计在施工中，一起期待一下吧。